谢关注辽宁卫视新效力，我是主持人王旭，我是主持人露露，大家好，欢迎各位。哎呀，很多观众朋友会说，你们二位主持人怎么坐在这儿了呢？对呀、啊，为什么？这个水啊是有源的，树是有根的，我们两位主持人坐在这儿也是有原因的，因为我们的主持台被他们给占领了。等会儿，你这么自私呢？一块来咋不一块走呢？哎呀，和你上街买个东西就是麻烦，你就在后边雇佣的。不是，你把这车推了，这都什么东西啊？你看啊，校购超市，买东西去了。你看你买什么呀？这你看哪儿跟哪儿都不挨着这一车东西。哎，你们看看啊，少少专车。电饭锅是吧？你这买这电饭锅干嘛呀？我呀，从沈阳啊，我有很多的朋友啊、哦，王旭啊，露露啊，啊、哦，很多好朋友。哎呦，哎，他们两个到北京，我多次说请他们吃饭啊，对，都是由于他们太忙，嗯，每次都是去了以后飞机一落地，然后你就出去了，对，我就出差了，他出发了。这次哎，到沈阳来，我寻思带个电饭煲给他们俩，是吧？特别是王旭啊，多次了，我给他煲点汤，做个饭吃、哦、吧。谢谢。不是，先别鼓掌了、啊。这是干嘛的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哦，是这样的，来前啊，跟王旭打了个电话。对，是吧？王旭跟我说他最近牙疼。他有个外号叫大马牙吗？就是这个号配了那个牙。这样的。哎，我得好吃饭呢。那你这个是干嘛的呀？就是啊。这好像是光头强用的吧。这是啊。这是个。电锯。对。嗯。这是干什么用的呀？这我真不知道。什么用是这样的，我那个牙医那个执照啊，最近没有拿下来。我想给王旭治病的时候，万一治不好啊，我就打牙下边、胸腔以上，我就用这个。合着我这脑袋就没了是吧？王旭为节目牺牲太大了。不要，这些都不要。啊，就那咱就来到新孝林了是吧？对，咱就得给大伙儿那个笑啊。是吧？是，嗯，就是欢迎大家来到新孝林，啊，我看谁敢笑啊！新孝林，就是新笑料啊！别笑，新包袱啊！继续主持。哎呀，我太尴尬了。说呀！我太尴尬了。少峰大哥，您倒是说呀、哎，抢了我们的位置。我跟少峰这么多年的这个搭档关系，好朋友啊、嗯，从来没见到在台上。这么干过，对呀、啊，咱们还真不是人主持人这块料，咱俩还是坐到咱俩的位置上，让人家王旭和露露来，行不行？啊！